用到今天煮热的，我们俩特色喝起掉啊，煮我们吃掉。老李，你接着给我找你掉。这样话熟了，也得吃得了。老李，你看早完了，咋来了呢？来了就留个纸去不了，还有活的，那怎么了？老李，你看这个15个呢？真黄嘞，就熟了。老李，够怎么吃了？看来头什么东西，什么东西的，随便弄的吃不了。那你自个是弄了500公里了。现在你才来认识你的，怎么打我嘛？就帮他求亏的哟，因为他来的是省里的。你大哥没省里头，你给我话。那，你把现在你大哥没啥嘛钱种一万的，弄来啦。哎，喊我做你啊！到了，你看那里面都省里头。哦，哎呀，终于到了，小丽。今天的话，我就用这个给你做一道我们湖南的特色小吃尝尝吧。一个做啥你大学家的，你不做饭才有。哎呦，老赖，我还没开始做了，你就说这走的话。这些样话来了，来留个字条。这个小吃的话，我也好久没有吃了啊。今天的话也不知道能不能做成功啊。现在就是把这个粉倒进去，同样的碗加1碗水，成这样没有颗粒感就行了。锅里面同样的碗放5碗水，2碗、3碗、4碗、5碗。这个米豆腐的话做的非常成功，你看 QQ 弹弹的。现在的话就把它倒下来，然后的话再把这个切成一小块一小块的就可以了。豆调料吧，酸豆角，来点花生米。第一回吃这个，第一回啊，我好久没吃啊。来鸡呢这个，你得吃鱼嘞。我知道有2个呢，2个肉呀。我觉得那个餐具要木了，好吃，大羊好不好吃？加油说，这里还有呢。奶奶，你们在这里干嘛？大姨呀，你看这过来抓泥鳅。奶奶，你快回去看，那儿遇见好东西了。看了，你看了，这好东西，这好东西。奶奶，不行，我怕他妈做出来的不好吃。你他妈要做出来哪个做出来不好吃了？那你给我大姨回去看看了。那吃不完你来带我用啊？你贴叉着茄子上杆子上插着茄子就插把它丢了嘞。行了，你给我回去。怎么了？哎，老赖喊我做泥鳅。大姨说你让他煮那里头，怕煮把我家去喊我。哦，我不就搅了点肉糊，准备打四尾肉圆吃的吗？你哪个回家了？还是你弄了？那行了。洗干了，我做了呀，就打这个子弹了哟。3碗红的水，滴到来发的，加上投资的很长。大爷呢？来吃个团子啊！
尝尝你奶奶炸的怎么样？好吃吧？嗯，好吃。我的呀，我打了，我的妈，你过来了。你在晓得不？6一斤炸断你条。老娘，你这话是得10里就一斤炸了。做多真愿意没看见打到过大衣。那么打了还打一点回去不？别人来哪里做开了？这么打了，你这边流浪把啥人？那快点去做开。咱妈今天大姐给我出去了，我今天心情一点都不好。没事，大姐，大妈教你吃个粽子，心情就好了啊。被他打我拿起来，好吗？几点的？开没开进俺懒的？没开的呀？哎，老娘，老婆屋里么？给我弄屋里去给你，来。屋里呀？我们那边开你的，开没开进俺打我的啊？现在我那边走了，我回去走了。哦，那来我来了哟。老娘，你看那个都打我什么那个？香，那是开。用的啦，那干了做啥嘛？你在干嘛？一天站在后面找你了。对了呢，哎呀，你我哪子来不给我妈妈说声了呢？妈，你们怎么来了？我就来找你们的，你们要找我们干嘛的？我们好不容易出来玩玩的，玩了你玩了，把你电话上把你发钱了，老王你打我手机了。哎呀，不好意思，我手机静音了。没听完，玩那不子嘞，看了500块钱了，我知道。哦，那行了。我哪去了？批发走了，现在3个礼拜给弄了。哦，行了，行了，我小来点来把字擦擦哦。我们擦这个鸡毛的话，先用这个冷水给它滚一下啊，这样的话就是好脱毛。然后的话，再用热水给它烫一下。用那俩字弄没了。老板，马上就做好了。老板，这个鸡做好了，给你吃了。那没说，不动。用那呢？你看老李哥哥那个呢，他抢的时候手指在里面抢。不这么说，人家把新的包给错一下。那这样冲，这个包底很厚。哇，这大肉还没搞嘞呢。老李啊，搞到什么去了？弄个中药还要来问我你随便怎么弄嘛了？我妹妹问了你，快说是随便怎么弄，我钱你还不要你。弄了你嘛就切上你的不了，这体质是来掉。那你说掉，弄到你切上你的，你到时候不要说了。现在弄来反滑动的，啊，弄了你就切上你的不了。那行了，弄到你切上你的，再个喝酒钱。你突然老实了。
小个开了不就修了嘛？你一腿一结扎的，你妈打死来看你再来喂不？你把我按了，你别后悔呀！你后悔啥？你种后悔你空。把打流了，把打流了啊！没干老的，把听我也不花了。你不要结扎的，我腿就今天你这3你就别搞，3能不能放手的搞了？那你到底我们按了？我按了，你腿萝卜死我。罗丽啊，你看呢？罗丽让我弄的嘛。罗丽，你在这工资多你的哦？看他妈修剪了，这个3个他妈7、8个了。那哪个弄啊？你弄啊？不弄就不弄啊，你弄不好钱你不要说了。罗丽啊，你弄啊？你弄不好钱，干罗丽弄去呢？不弄就不弄哦，你说你那时候干字幕太大了。行了，这弄了。罗丽啊，那这字搞啥你做了？我有长试管呢，过长试管是我免费的。哦，那这10块了。哎呀，这10块饭不差。来。怎么搞10块够了？还不够呢。它这个鸡毛的话，先用这个冷水给它过一下啊。然后再给这个鸡子洗个热水澡，这样的话，这个毛特别好擦。妈的，你把这他妈的穿了没有？马上就好了，已经开始做了。好了，这个鸡子好了，3大块了。开补饮料啊！我给你补做水去。有的，没多了。不要让我知道在意，让我再一次拥有，不要让我知道在意。大姐，大妈夹个好肉给你。好吃，我就回去煮点这个。来那面，哇，你这吃了。来你看，你的肚你的钱。5块以后的，香哦。罗丽啊，这两天我的猪肉你买的你啊？买的你一腿大筋有味的。怎么这么紧？你买的你额头弄了了？你趁你买的你找你要，你买张的呀？你把那给他追啊，买来了去为人呐？跟他进来着你，他觉得你一两天人，你觉得他该干成？老赖、小聂，你们2个在吵什么呢？你也当我疼？哎，怎么了？下回他弟兄的那个解决你嘛，你他妈讲一次过来的，你黑来过账，一点事情没打。哦，知道了。那老赖，我先去做饭了。到了，你估计3不2万，你弄3不2万刚去。你那路他哪个多？还干你做哦？没干3万。有人，别想把这个锅里边的一个5个锤子拿完32块的就对，还是同样的哦，65万，3万了，10万，放点盐，吃饱了就多过来的。给他冷却3到4小时就可以了。没这3不2万已经冷我了，你看没这口口甜甜的，怎么样？已经老了。
裹起来。好长。奶，你在哪里啊？我快练不动了。大爷，你喊你来找你的，你来不结果了。那奶去哪里了？可是我在家找了都没找到。大爷，你说你你到家哪来的？啊，这是我自己买的。自个买的，你有的不想刚去干的？哎，还真是在超市买的吗？大姐，你早办了吗？太多人自己买了，真棒。妈妈，我都会做好多事，而且肉怎么吃？怎么吃了？把你干你大妈就你大妈让我给你吃了，打我弄啊！哎，大姐，你这不是五花肉吗？五花肉的话，还是你奶奶弄的比大妈好吃哎。五花肉做成红烧肉，好不好？行，大妈，那回去叫奶奶做，我快拎不动了。好，小丽，别给了，我们走家吧。哦，来了。我看到奶奶了，奶奶，奶奶你怎么在这里啊？刚才我在家没找到你。奶奶刚才上缸里要去拿呀，对了，你说奶奶找你的。奶奶大妈找你弄红烧肉吃呢。那拿去不了。好嘞，肉在这里了。这个大姐买的这个肉，你看看。刚才还以为在那肯定不炒呢。我刚刚煮的红肉去了3两公斤，我刚刚买回去3两公斤。把那肉切出来搓下水。我现在把它大油给它拿过来。你去放了一起的，现在我把它剥起来。我看这地面过来了，放过来，那个是炸的哦。对呀。哇，这五花肉香了。大爷，奶奶这块烧的干的，你看，对，好吃吧？好吃一个好吃。奶奶弄的是好吃呢。老五这牛米鸡放一袋炒，胡放1万块钱，你觉得牛会选择哪个啊？大爷，你站着我这里了，路上走你哦。妈妈，我想靓仔了，来看看靓仔。那你300块来这还不跟我说一声呢？我来的时候没看见你。那你不能这样的，下次回来一定要给我找到大人，跟大人说一声哦。哦，妈，我想问你一个问题。是你问你哦，你说了。为什么别的小朋友可以玩手机，我不可以玩？来，我们店里就开个档子来。大爷，你看看老师说你的。牛。老五这牛米鸡放一袋炒，胡放1万块钱，你觉得牛会选择哪个啊？选择炒。那你家的牛它笨不笨呢？牛超级笨。老五这牛米鸡放一本书，放一部手机，你选择哪个？我会选手机。你看看你是不是跟那牛有点像？为什么？因为牛它知道眼睛的动物，它立马能吃到嘴，但是它不晓得其能买到更多的吃的东西。就好比现在的你，只知道拿只手指获得眼前的快乐，但你不知道的是学习更多的字，结果是让你日后的人生获得更多的快乐。制造手指的诱惑，尤其是没想象的要大。如果你没法抵抗手指，它就慢慢的控制你的思维，最终就成为你的主人。哦，妈，我知道，我回去不玩手机了。晓得就行了，走干吧。我回去就叫大妈给我做好吃的。行了。妈，看那个大风车好漂亮哦。妈妈，我去找大妈了。你慢点给我。妈，我回来了。大姐，你跑哪里去了？你妈都去找你了。
妈在后面的，我去看靓仔的。妈妈，你劈这个小青菜做什么好吃的？做什么好吃的啊？你看，这个是啥？牛肉。哎，青菜烧牛肉，好不好？大妈，青菜烧牛肉我最喜欢吃。行了，大妈这就去烧。大爷，尝一下大妈烧的这个青菜烧牛肉，好不好吃？比不比你奶奶烧的好吃啊？永哥，你进来给我找你的哦。哦，我来摘点这个豆角的。拿来干，咱让你把外展喽。哦。人个嘞，哎，家里大家是很漂亮的，刚刚让大家都是在。味道不错，好吃。卤进来了，真好吃。它就下卤进来。你不要看，把这个软饭盒脏我的妈没有，不要看了。看了。你把放到肉看到这里了啊，换卤猎头了。你不叫他看到这里要去躲了呢？你不要看，把这个软饭盒脏我的妈没有，不要看了。看了。你估计反过来躲了，能直接他看了。不要看，进来。你快快点看了，快顾着。你就不顾着看脏啊？你就要他看了呢？总是脏，不脏，因为咱弄了你来换卤猎头，哎。我总是爱你是啊，你要来顾啊？弟弟呢？你们在说什么？你看呢？大爷，你的这个地方呢，把棒头整开了。奶奶，你把棒头砍干嘛？咱躲了了，奶奶叫他开了噻，快过去赶快开。奶奶别吵了，弟弟回家。弟弟奶奶砍掉就算，哎，妈来了。
大姨呀，天气这么热，你把你的手牵着你的。已经和奶奶干了，不知道喊什么。是努力的，老公那个让我喊你着。你就我这老人的。老人呀，你妈经常让我喊你着。喊着你着，你开完了之后，他不敢开的拱呢。哎呀，就为这个事啊，他天气热，他怕你热掉，把这个弄也不成了。因为把我家累呢，老的要家就要自己弄。行了，那个你弄你不弄了，那个老的弄了。哎，老的你现在弄好了，老的叫爸也不那个你弄呢，你弄哦。这个有你弄不好钱用的，你弄那个度假有好钱。小丽，你买的这个鱼不丑，多少钱一斤哦？那贵几斤呢？到了贵不贵哦？贵不贵啊？这个我也不知道哎。让我再一次拥有，让我再一次拥有，不要让我去到老爹，以后吃的剁椒鱼啊，尝一下味道怎么样？这个嘛肯定好。你尝尝哦。可以啊，可以哦，不腥。一天都要日节的。到了，你再给我转你了，我找你屋里了。哎，小聂，你找我干嘛的？老娘叫我来找你的嘛，你带到我这里了。为什么还有个女的？他叫你来找我做你哦，我正准备弄点这个水芹菜回去吃吃的。明白了喽，到了水芹菜卖老的嘛，你懂不懂啊？你看，这个还能吃啊，现在我再捡点回去吃吃。到了，这么多还不行嘛，都饿了。行了，小丽，这么多够了，走，回家吧。来，你走旁边了，妈的骗你了啊，骗你了，不会拍我吗？哎，吓我啊！快一点，别他妈给了，他妈弄的，老李啊，到我刚刚开个来了，你让俺去不了，我就学了去找你了。你们说到了啊，老太，我去河边摘点那个水芹菜回来的。你一天也没得事的，你到我老头那个怎么吃的？一天都要日节的。你我弄来的你不行，他等你多了了。小聂，你别说了啦，那老奶今天中午怎么吃哦？老奶把这个尿了也不吃了，等下给鸡看看吃不吃。能不能你把老爷瞅见点吧？你把他这个别内裤上街，刚才瞅把你瞧，内裤上街，来吧，来了。洗眼都走了，那搞上去弄的上街搓搓了。啊，搓上街了，我吃了，弄旁的干头。你要弄旁的吃，弄哪里去了？我让你是做你点点点，还有把那个食物给他。你这个不好弄，你快赶着吃，你去弄了。就是干家的，你看。哦，这是的，哎，有。尝一下这个苏北杂烩，这苏北杂烩特别好吃啊！有肉，老样的。这小姐找你一个个不说，你这里啥事嘞？
兄弟，你别好话了，跟我去干件大事。啊，啥你大事哦？你还哪个桶哦？去了你就知道了。就那样拉走啊。接着，你妈又往哪位了？到我这你给哪子嘞？你再走，找不着还你的。你想出来了吧？到还能晃啊？那这这么大太阳，人家就跌他哪去不？到我这我给哪子不能？现在他差不多年龄，刚刚拔开的。狼这么的落落了，给他爬爬了。